Hello， 大家好。那我们宝可梦 GO 呢，即将迎来八周年的庆祝活动哦。那究竟在这个庆祝活动有哪些的宝可梦，以及有哪些特别的地方呢？都会在今天的影片呢，跟大家做个分享哦。那我们就开始吧。首先的话呢，这个八周年活动哦，它的时间开始是在6月28号的早上10点，一路到7月3号的晚上8点哦，大概是将近5天到6天的一个时间。那这个活动相关的内容呢，最特殊的哦，就是有相关这个扮装宝可梦登场哦，戴着派对帽的臭泥以及戴着派对帽的臭臭泥。其中的话呢，在戴着派对帽的臭泥呢，是有机会可以遇到异色色维的哦，所以这个应该也是这次的这个八周年庆祝活动的相关主打啦。那这次的这个活动还有另外一个特别的一个内容哦，就是如果你使用这个神秘盒子的话呢，你有机会可以遇到异色的这个美露坦。那这个神秘盒子要如何使用呢？它其实就是要将你的这个 Pokemon Go 里面的宝可梦呢传送到这个 Pokemon Home， 就可以来做相关这个开启神秘盒子哦。那这个详细的这个使用方法呢，我之前有做一支影片，大家可能可以参考一下，究竟要如何来打开这个神秘盒子，以及要如何获得这个美露坦的相关技巧哦。那在这次的这个八周年的庆祝活动呢，也有其他的加码内容，就是有成为亮晶晶好朋友的几率可以提高，交换时获得亮晶晶宝可梦的几率呢也会提高，打开友情礼物交换宝可梦，或是在团体战、道馆战以及训练家对战一起对战的时候呢，跟朋友的这个友谊等级呢提升也会比平常来的快哦。那究竟有多快呢？我们可能就要等到时候实际体验才会知道哦。再的话呢，就是使用黄金诱饵模组将宝可梦补给站变成黄金宝可梦补给站的时候呢，有机会在旋转宝可梦补给站的时候获得88个或更多的这个锁蚕铃硬币哦。那究竟要如何获得这个黄金诱饵模组以及这个锁蚕铃呢？我之前也有做相关的影片，大家可能也可以做相关的一个参考哦。另外的话，这次毕竟是八周年的这个庆祝嘛，所以活动奖励加码内容呢，其实还有分三部分，会依序不同的时间呢来做陆续的这个推出哦。首先的话呢，是在6月28号早上10点一路到6月29号的11点59分哦，额外加码的这个奖励内容呢，是期间放入孵化器的蛋呢，孵蛋公里数呢会缩减成1/2，所以如果你身上还有很多10公里蛋或是12公里蛋的话呢，可以好好把握6月28号跟6月29号的时间。另外的话呢，就是在6月30号到7月1号的时候呢，捕捉宝可梦时获得的经验值加倍，所以想要冲等的玩家呢就要把握这个机会啦。那7月2号到7月3号的时候呢，捕捉宝可梦时获得的星星沙子呢会加倍哦。那在这次的八周年呢，在地图上可以遇到的宝可梦呢，有戴着派对帽的妙蛙种子，戴着派对帽的小火龙，戴着派对帽的杰尼龟，戴着蛋糕帽的皮卡丘，戴着派对帽的臭泥，戴着派对帽的伊布、星夜喵、呆火二、润水鸭以及臭泥阿罗拉的样子。另外的话呢，在地图上遇见的这个宝可梦呢，也是有分不同梯次来做相关额外的推出的。在6月28号到6月29号呢，额外登场在地图的宝可梦呢，有菊草叶、火球鼠、小巨鳄、木手工、火雉鸡以及水月鱼哦。这些宝可梦呢，都是有开放异色设围的。那在6月30号到7月1号的时候呢，额外登场的地图宝可梦呢，有草苗龟、小火焰猴、波加曼、腾腾蛇、暖暖猪、水水獭哦。那这些宝可梦呢，也是有开放异色设围的。最后的话呢，就是在7月2号到7月3号的时候呢，会在地图上额外登场的宝可梦呢，有哈利利、火狐狸、喵喵泡蛙、木木枭、火斑喵以及球球海狮哦。其中哈利利、火狐狸、喵喵泡蛙、木木枭、火斑猫呢，都是有开放异色设围的哦。不知道看到这边你觉得如何呢？觉得不错的话，可以动动手指订阅起来。另外的话呢，就是我的频道现在有新增会员集聚，赶紧加入会员，支持我创作更多攻略相关内容哦。在异星团体战的部分，登场的有戴着派对帽的妙蛙种子，戴着派对帽的小火龙，戴着派对帽的杰尼龟，戴着蛋糕帽的皮卡丘，以及戴着派对帽的臭泥哦。那这些宝可梦呢，都是有开放异色设围的，但是我个人不会很推荐大家花卷去打这个异星团体战啊，因为之后 Pokemon Go Face 全球活动马上就要登录了。那相关的田野调查奖励呢，也有特殊的这个奖励内容哦。完成这个八周年的田野调查奖励呢，
就有机会呢可以遇见妙蛙种子、火球鼠以及水月鱼哦。另外的话呢，有些田野调查奖励呢可能还会包含妙蛙花、喷火龙、水箭龟、蜥蜴王、火焰鸡、巨藻怪的这个超级进化能量。在这次八周年纪念活动呢，也有相关的限时调查活动登场哦。那完成调查课题的时候呢，就可以获得经验值、星星沙子，或是与这个戴着派对帽的拉达、戴着派对帽的黎多尼诺、戴着派对帽的果然欧、美露坦和其他宝可梦相遇的一个机会哦。官方当然还是有推出相关要氪金的这个内容哦。所以这个付费检索限时调查的话呢，它的这个金额大概是2美元，台币大概是60块。那完成这个活动的调查课题呢，就可以获得一个孵化器、一个超级孵化器、一张特级对战入场券、一个幸运蛋、一个火箭队雷达、一个星星碎片、一个熏香、一个宝分，以及88888的经验值哦。最后的话呢，还有与这个美露坦相遇的这个机会哦。所以如果说你可能真的不知道如何开启这个神秘盒子，或是获得神秘盒子的话，其实还有其他的方式呢，是有机会遭遇到这个美露坦的。官方这次的话呢，也有推出一个特别的一个调查内容哦，叫做森林细雨。那这个调查内容森林细雨呢，它需要花费5美元。台币大概是150块左右，它的这个主要内容就是可以与这个异色的史拉比相遇的机会哦。那如果有购买森林细雨长期调查的这个玩家呢，可以在这个八周年纪念活动的期间呢，有额外的奖励加码内容哦。那这些奖励呢，包含熏香效果持续时间加倍、散步小熏香的效果持续时间加倍、幸运蛋的效果呢持续时间加倍哦。官方这次呢也有推出这个周年庆纪念礼盒哦。那这个纪念礼盒呢是在 Pokemon Go Web Store 相关的，这个金额呢大概是 4.99 美元，台币大概是150块左右。里面呢包含的奖励呢有三张远距离的团体战入场券、一个孵化器、三张特级对战入场券。那当然呢，为了庆祝八周年，对不对？所以官方这次也是有推出全新的这个换装道具哦。那这个换装的这个装扮呢，其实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在这个右边这个图的这个长的样子。里面的内容呢，包含猫头夜莺上衣、猴怪上衣、深灰宽裤、啪吱啪吱风格的花舞鸟帽、呼啦呼啦风格的花舞鸟帽，还有乐辣乐辣风格的花舞鸟帽，以及轻盈轻盈风格的花舞鸟帽。那最后的话呢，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目前的话是有这个 Pokemon Go 的 LINE 群的，所以如果你今天有对 Pokemon Go 有什么样的疑问哦，想要获得解答的话呢，都欢迎扫这个 QR Code 来加入这个 LINE 群讨论哦，里面有非常多的这个高手都可能可以回答你的相关问题哟。那以上呢，大概就是这一次八周年庆祝活动的相关内容啦。那不知道你们觉得这次八周年庆祝的活动内容如何，以及你们的这次的捕抓目标在哪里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哦，我们可以一起交流交流、讨论讨论哦。那谢谢你看到这边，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呢，一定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哦。那我们就下集再见咯，大家拜拜。